其实安打数呢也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对，那目前双方是5-5战成平手。比赛来到九局的上半，在这个半局，牛队是中心棒次35方要上场。这个半局对于牛队来说，这个棒次轮替不错。那现在待会儿九局下半，兄弟象队呢，则是从第4棒的彭振明开始打起。这场比赛4次上来打击都打成了滚地球，其中有一次是安打，这一棒打成了右边方向的高飞球，这个球林一泉可以高举右手没有问题了。这是一支全垒打，在9局的上半，新农牛队林一泉敲出了，应该是他今年球季第13号的全垒打，也帮助牛队现在是取得了6-5一分的领先了。林一泉今天个人这场比赛第3分的打点。哇，抓住了一个变化球，你看跟得非常的紧，所以力道的一个释放哦，非常的优异。我这个球的攻击有一点就是他早就已经预测一个变化球的一个对决。对，这个飞球就真的是彭振明跳起来也没办法了。对，恰恰看到这个球很快就放掉了，因为电没用嘛，被丢给。上次在天府球场，林一泉也是打了一个这样的球，然后就高举右手，就看到彭振明跳起来把那个飞球给没收。对，厉害哦，这个球一个大曲球，这个先扑哦，那个重心